董伟辉你坐，你也坐来。不，其实这个事儿要是不给我说清楚，我跟你俩别动。前面打呼噜的时候，我有一种感觉，就是火车从我头上碾了过去，你知道吗？尤其到了深夜，非常有节奏，此起彼伏。有时候我听着他声音就，你点播啊。不是，你有时候停顿3秒，我没事。你就担心一般情况下都是反感，然后他，你就担心了，我要不要到10秒我都准备下船，他就出来了。我每天晚上特别担心他，所以你说我最后为啥睡不着呢？我转移一下话题，我们这个券是有5张，就是每个人可以领5张。满300减50可以减40，有5张可以领，全都是用自营品可以啊。我们不能给别的商家减人的钱，凭啥？啊，减自己的东西可以。是的，所以能理解吧？能理解。很多人说董宇辉你心机 boy， 你想太多了，你就所以你睡不着啊。你看人石门睡眠那么好，对呀，他是把他的快乐建立在我的痛苦上了。就是他睡得好，他这边才睡得。对呀，啊，他但凡睡不着的时候，我睡眠都挺好的。曾经啊，不是，你别焦虑。刚才他那个现场睡眠给大家试了一波，而且有人用那个词叫除草机。我真以为除草机怎么这么早就开始上班啊？太辛苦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你们早走了，原来就是截止到那儿。你们俩是住的隔壁还是上下楼？隔了很多房间，隔了很多房间，很多房间，你都能听见。就是今天早上大家都在早餐的餐厅里边窃窃私语，这酒店什么都好，哪里都好，就是早上工地上一大早有出施工，对，施工太早，哪里都好，就是施工太早。人上班一大早，好在工作人员及早的把你们俩叫醒，你们先回北京了。睡了又回。再坐一会儿，你一聊这个我就不困了。没有，这个话题说一下，咱们是要 say goodbye， 然后对。你先别走。但是确实很开心，咱们3个很难得。卖坚果是吧？坚果在右下角，大家先把这个坚果拍一拍啊！现在先不介绍坚果，董伟辉你坐，你也坐来。不，其实这个事儿要是不给我说清楚，我跟你俩别动。你快，村长再开个大会吧，给村民们开个大会。多少人啊？23万。哎，别，让我今儿必须把这个事说清楚。董宇辉，你得坐这儿，你是最关键的证人啊，因为咱俩在一块儿。我作证，有没有胡说？啊！你让他进来，我不能在这很长时间。你们俩，你就把这事说完你就走，我也不让你待太长时间，你就坐这儿。有人是一听自要下班，赶快走。你先坐到这儿啊。对，我作为关键证人，我今天是仲裁出庭了啊。你们俩先争论，我最后看谁说的对。右下角有那个坚果，大家先自己拍啊。对，来让我吃点。宇辉，你们俩继续聊，说。咱今儿不开玩笑啊，只因为这个事儿是对我来讲挺重要的啊。对，因为呼吸不上来，确实挺难受啊。你好好说啊。我先说一下我自己的理解啊，包括这个家里人的反馈，也不是每天打呼噜，偶尔。时长也行，但不是每天。然后呢，没有那么夸张啊。宇辉这个以前开玩笑就把这个夸张了一下，说什么火车又从头上碾过去了，他就是夜不能寐。差不多吧。他一个人住夜不能寐，老给我乱赖啊。这本来这事儿过去几个月，大家也当段子听听，完事儿了。对，都几个月了，我这后遗症还在，你想。结果呢，你可能还没发现呢，鹏鹏。鹏鹏，你居然给我这一刀捅得挺狠。鹏鹏从网上，那是下载的，真的是下载的，见义勇为了下载的声音，给配上了啊，那真的拖拉机。然后我下午我不是中午回去睡了一会儿吗？我醒来，广大朋友们给我推荐医院，说明明你还年轻，就是这个也能治，这些地方你不要放弃，都。对，让我不要放弃，还有希望。其实，这一下就给我传开了。你现在今天这事儿真的挺重要的，你快给大家解释一下，没有这么严重。你慎重点啊。你要是洗不清，你就囊自己还是？我那个镜头前应该不能见血啊。我准备好电话啊，快点。12003提前打好。鹏鹏如果是下载音频，那确实有点过分了。这个孩子呢，我一会儿说他去，对吧？年纪轻轻的。怎么这么聪明，这么讨人喜欢？但是石门打呼噜这个事情，这确实发生，而且呢，我深受其害。你不要转刀子，你不要威胁我，我丈母娘在镜头前看着呢。这个丈母娘她捅我，丈母娘。这个我真的远离战场啊！给你拿个吃那啥，你拿这个吃给。
你别废话，赶紧快解释。然后呢，我解释啥呢？我解释这个石门确实不是经常打呼噜，因为有的时候他晚上也不在啊，对吧？啊，说啥呢？啊，对，嫂子，对，在着呢。那到底在不在嘛？不是，他有几天不在。他应该是回西安老家了。我觉得回西安了。西北汉子，但凡有2分血气啊，我觉得我要是你，真的，拱火啊！你看，我们就擅长吹风拱火。你最擅长。我真的，我要是你石明，咱们西北汉子，但凡有2分血气，咱今晚就不睡了。不睡了，以后谁再劝我睡觉，都不睡了。对，不睡了。你看那个，我从来介绍产品。失去信念感了。石门一想，11要回家了。就是我就是通过这件事儿，我突然想明白为什么他天天在北京。腰果右山长。对，嫂子还不着急啊。嫂子为了自己的睡眠，为了嘉义的睡眠，都要就是有一些牺牲在。对呀，谁能天天受苦呀？无所谓了，爱咋地咋地吧。行了。腰果记得理顺啊。这个是腰果的那个原料，然后呢，跟大家道个别啊 ，So guys, I'm gonna see you tomorrow， 明天不见不散，拜拜。对，接下来交给我们的永垂不朽组，怎么蹦起来？等等，怎么样？你刚说了个啥？这加油，永垂不朽。世界一流，耶！对不起平台，我没有再说一些极限词，咱们就是在这里押韵而已啊，拜拜。不用起组合这字了，没组合了，今天这样，散了，单飞了，正式终结了。没有那么夸张啊，确实是打呼噜，但是呢，是鹏鹏发啥视频了还是咋的？不提了啊，不提也罢。但是应该是没有那么过分的啊。不是鹏鹏开玩笑发一视频啊，但那个视频确实容易，大家可能真的当真了啊。下载了一个就是网上那种特别害怕的，我还学不来，这是巨高无比那个声音，一浪接一浪啊，一浪接着一浪啊。不解释了，来。